大雨水呼啸而过，阿北人站都站不稳，雨伞更是完全无法打开，索性掉头再走回骑楼。怪风一路刮到晚上，内湖上班族顶着强风回家，雨伞被吹到开花。哇，这荡秋千呢！林口工地大门被强风吹起，一片一片飘在空中，甚至被吹到直角90度，还有2片直接脱落掉在地上，吓得路人跟狗根本不敢穿越而过。你敢不敢过去？凤凰台风外围环流，加上东北季风影响，双北这区吹起阵阵强风。11号下午4点开始，内湖刮起6到8级阵风，中正、南港、文山也都有6到7级。文化大学也几乎维持8到9级，大屯山更最高达到12级。新北市区则以三重、板桥、土城最高，几乎是6到7级阵风。北边的这个大陆冷高压跟南边的台风之间会有比较明显的这种气压梯度。那气压梯度越大的话，其实风就会越强。专家解释，北部位于迎风面，共伴效应导致大风，且预计还会再持续2天。虽然台风强度在减弱但是东北季风看起来会一直持续所以说可能今天到明天，甚至到礼拜5看起来的话，风都还是会蛮大的。强风阵阵呼啸，民众出门除了防雨，更要防风，别让自己被台风吹着走。记者文综合报道。